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中华史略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，欢迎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。我们这一期的主题是汉武帝。本朝新编史书提到汉武帝，大多以雄才大略为主。然而，当把有关他的历史从头查阅一遍后，发现我们今天要讲的这位雄才大略的皇帝，或许也能用残忍和无能来概括。只要您耐心地看10分钟左右，或许您就会对汉武帝这段历史有一个全新的认识，并把你的历史课本扔进垃圾桶，至少要把关于汉武帝的那几页扔掉。中国的历史书里垃圾其实挺多的，垃圾倒也罢了，还有毒药。本文暂且不谈毒药，只谈垃圾。说汉武帝雄才大略，主要是因为他的所谓文治武功。下面就把《资治通鉴》有关汉武帝文治，主要是武功相关段落全部截录下来，并做个统计，供大家参考。汉武帝时代本来有位伟大的史学家叫司马迁，但由于他被汉武帝阉了，怕他怀恨在心，故意丑化九五至尊，所以用《资治通鉴》做蓝本。其实都差不多，《史记》《汉书》《通鉴》这一段内容都大同小异，不知道有没有互相抄袭。司马光倒也罢了，毕竟年代久远，不太可能完全还原历史真相。班固也是汉人，再抄《史记》就很不像话了。史料可信吗？汉代应该还是可信的，因为那时中国的知识分子还有春秋遗风，没有被皇帝统一思想。建元元年，即公元前140年，汉武帝刘彻即位。这时候，汉刚经历了文景之治，两位先皇帝以无为治天下，不搞样板工程，也不超英赶美，朝廷啥也不做，人民就幸福了。史书说国库里新谷压旧谷，腐烂的不能吃，穿钱的绳子烂了，三钱数都数不清，这下可好，汉武大帝很快就会把他们数清。建元6年，公元前135年，越内乱，因南越王遵守和汉的约定，令汉武帝觉得很有面子，就派兵帮助，准备攻打叛乱的芈越王。越人闻汉兵来，很恐惧，自行杀了芈越王，投降，汉军班师。从下文我们可以看到，如果当时越人勇敢一点，汉军的结局很难预料。这是汉武第一次出兵，兵不血刃即取得胜利，这犹如一个毛头小子刚进赌场就赢了一笔钱，后果可大可小。元光2年，公元前133年夏6月，汉大行王辉和马邑富豪聂一设计诱骗匈奴10万大军深入汉境，进了30万汉军的包围圈中。不料单于在路上俘虏了一个卫士，拷问出实情，吓得3魂不见俩，急忙退走。汉军伏兵扑空，负责收口袋的王辉又动作有异，匈奴趁机溜走。汉武帝阴谋失败，恼羞成怒，估计又害怕匈奴报复，把所有怒气和恐惧都撒到主谋王辉身上，逼他自杀，大约想以此甩锅，和景帝杀晁错如出一辙。可惜匈奴人民不吃这一套，汉匈关系自此恶化，匈奴开始不停袭扰汉边。其实在那年月，匈奴人给汉人留下的心理阴影极大。那么牛逼的高帝刘邦带领数10万身经百战的剽悍之师，都差点被匈奴全歼。和平年代的汉军和汉臣又怎么会是对手呢？所以王辉打起来有点缩手缩脚也在情理之中。且王辉乃文官，后来那么多武将，包括飞将军李广，都被打得焦头烂额至全军覆没。相比之下，王辉还算是谨慎的，不打没有把握的仗。他被逼死，给后来的汉臣树立了榜样，打了败仗又没有前没有后台的就别回来了。元光3年，公元前132年，权贵灌夫和丞相田汾产生矛盾，互相攻击，牵涉到各自后台老板。最后灌夫因后台不应被灭族。这是汉武帝第一次灭人之族，有点被窦太后逼迫的成分，但明显尝到权力的美妙滋味。再往后就成为一种爱好了。元光5年，公元前130年，巫女楚服教臣皇后咒术，期望借此恢复宠爱。在那个时代，咒术被认为是灵验的，而且不是卫兵和城墙能阻挡的，是平民的大杀伤力武器，特别为权贵憎恶。案发后，武帝派酷吏兼心理变态者张汤穷追，杀300余人，废掉青梅竹马的陈皇后。金屋藏娇的浪漫爱情故事有了个黑暗的结局，白马王子把白雪公主打入冷宫。同年，为打通去南越的路，发誓足修巴蜀道路，贿赂夜郎等国，结果劳民伤财，
修路士族死亡很多，最终什么也没得到。至于死了多少士族，没有记载，这是中国史书一贯的风格。元光6年，公元前129年，匈奴入侵上古，杀官掠民。武帝派卫青、公孙敖、公孙贺、飞将军李广各带1万骑兵，分3路攻击边境贸易市场附近的匈奴人。这次全副武装的汉军铁骑攻击匈奴商人的结果如下：卫青按捺不住爱国情怀，一时冲动打到龙城，杀俘700人。自己损失多少？没有记载，这是中国史书的一贯风格。公孙贺什么也没有碰到，但这对他和他的手下可能是件好事。公孙敖倒是捞到仗打了，也开了眼界，1万人马只剩3000逃回。著名的飞将军李广更是打得全军覆没，只身逃回都城。4名将领中，1人小胜，1人无功，2人战败。对比王辉的结局，至少应有3个人脑袋搬家才对。但事实是，无功者无事，战败者虽然被判死刑，但用钱赎命，最终都活了下来，大团圆的结局。这是汉武帝第1次和匈奴交战。有据可查的是，匈奴损失700人，汉军损失17000，损失比例为20比1。这就是汉武帝的武功。虽然匈奴歼灭李广，干掉公孙敖7000人，自己不可能没有伤亡。李广虽全军覆灭，也不是没有逃回来的人，但就算这样，战果也是可耻的。司马迁大人的史书就是这么随意，如此重要的战争，伤亡数字一半欠奉。再看看号称会用人的汉武帝都用了些什么人吧。卫青，皇帝宠妃卫子夫的同母弟弟，也就是皇亲国戚。公孙敖，卫青的朋友，曾把卫青从长公主手中救出，算是卫青的救命恩人。公孙贺和李广。结论：4个将军，2个吃败仗，5-5开，这和抛硬币做决定没两样啊。要不是卫青刚好是个人才，我想汉朝这次就亏大了。以上战事发生在何月？史书没有详载，估计是春夏，因为下文又提到秋天，匈奴人骚扰边境，渔阳是重灾区，派将军韩安国驻守，但不敢出战了。仅隔1年，元朔元年，公元前128年秋天，匈奴2万骑入侵，杀辽西太守及军民2000余人，包围韩安国。韩安国把营垒东移到北平，数月后病死。匈奴又入侵渔阳、雁门，各杀1000人。卫青、李希等带3万骑兵出雁门来报复，杀俘数千人。汉军损失2000，但高官1名，军民被杀俘4000余，匈奴方面也被杀俘数千，应该是3000多。汉方基本平局略亏。汉武帝好像终于懂得谁是好将领了，只派卫青出战，这样的话还不失为一个正常的君主，会用人还远远谈不上。汉武帝接手4、5代人的基业，天下只有他一个用人单位，世人毫无选择余地，只要有识人眼光，包容天下的雅量，稳坐江山一点也不难。在报复匈奴的同时，居然又2线作战，攻打东夷，取得胜利。东夷28万人投降，设置沧海郡安顿他们。胜是胜了，安置费和军费一样多，搞得燕齐之间的老百姓都遭了殃，民心骚动。打了胜仗还如此，汉武帝真的不懂从战争中获利啊！这样的皇帝注定要越打越穷，最后完蛋。而且这个沧海郡在元朔3年就因无法管制又无利可图而被废除，白忙一场，结果等于0。不应该说经济损失惨重。元朔2年，匈奴入侵上古、渔阳，杀掠汉民1000余人。看来匈奴人特别喜欢掐这俩地，汉朝怎么不把李广放在这里呢？只有这样才能证明匈奴人真怕他还是假怕。这时，伟大的卫青又出手了，他没有去追骚扰渔阳的匈奴人，而是找楼烦王和白羊王的麻烦，杀俘数千人，抢到牛羊100万，夺取了河南地、黄河几字形上面部分地区。看来2位匈奴王的实力也不怎样，被干掉数千人就把根据地全丢了。汉军大胜，然后汉武帝修筑朔方城，动用10几万劳力，花费几百万银两，官府仓库变得空空如也。文景之治的储蓄至此终于被点算清楚，连卫青掠夺的资源也都填进去。不过总算是为了守边，还得其所。奇怪的是，在战胜后，汉武帝不知出于什么目的，把一个叫造阳的地方送给匈奴。元朔3年夏，
匈奴数万骑进攻代郡，杀死太守，攻击1000多汉民。秋，进攻雁门，杀掠1000多人。汉军完全没有动作，匈奴报了一箭之仇，双方再度打平。元朔4年夏，匈奴进入定襄、代、上郡，每地各有3万骑，杀掠数千人。汉朝又开始亏损。元朔5年春，右贤王数次侵扰新建的朔方城，卫青带10几万人分别从朔方及右北平，长驱6、7百里，于夜间包围了右贤王，俘获皮将10几人，男女15000人，牛羊数10万头。秋天，匈奴人报复，1万骑攻入代郡，杀都尉朱英，抢走1000余人口。元朔6年春2月，卫青从定襄出兵报代郡之仇，杀俘数千匈奴人，班氏。夏4月，卫青又出兵攻击，杀俘匈奴1万多人，但右将军苏建遭遇匈奴大部队，3000骑兵覆灭，其中800人随赵信投降，苏建只身逃回，差点被杀，废为数人。这时，霍去病已在军中参战，率800骑兵杀俘2000多敌人，其中包括众多匈奴高官贵戚，因而被封为冠军侯。这时候，汉武帝已把文景两朝70年生聚的财富花得精光了，开始买官卖爵。元寿元年，公元前122年，淮南、衡山王谋反案败露，涉案人员有数万人被杀。这时我们可以粗略地计算一下，匈奴人杀的汉人和汉武帝杀的汉人谁更多些？结果是很明显的。大家可以想想，匈奴人和汉皇谁才是汉民的敌人？夏5月，匈奴1万人入上谷，杀数百人。元寿2年春，霍去病率1万骑出陇西，越过胭脂山1000多里，杀者兰王、卢后王，捉住浑邪王儿子及相国、都尉，杀俘8900余人，缴获修图王祭天金人。夏天，汉朝尝到甜头后，又出兵分数路攻击匈奴。霍去病在建奇功，数万计的部队，俘虏敌人大小将士2500多人，杀32000人，擒获王公贵族70余人。除了这一之外，李广犯了跑得太快的错误，以4000骑和匈奴4万骑大打出手，死伤过半，差点覆没。好在张骞大军赶到，匈奴人才解围。事后计算，杀敌和损失相当。匈奴人随后进行了小规模报复行动，侵入雁门和代，杀死几百人。秋，浑邪王投降，霍去病受降，其中有不愿做亡国奴的想跑，霍去病追杀，斩了8000多人，剩下4万多束手就擒。丞相汲黯提到，有500人因和投降的匈奴人做生意而被杀，长安令也差点被杀，汲黯想救他，才说出这番话。元寿3年秋，匈奴侵入右北平、定襄，各有数万骑，杀1000余人。此时李广不知在何处。汉武帝在长安附近挖昆明池训练水军，竟然是挖个可以演习水军的大池。元寿4年夏天以后，汉军派出10万骑兵，有霍去病、卫青率领，还有自带的马匹4万，后勤步兵数10万，由代郡和定襄出发攻击匈奴。卫青遇到单于，两军交战，单于战败突围逃走，汉军杀俘19000敌人，攻下赵信城，饱餐休整1天，烧毁敌存粮班氏。霍去病深入匈境2000多里，越过大漠，与匈奴遭遇，一鼓而胜，俘敌7万余人，抓住3个王及将军相国等83人，这才有封狼居胥的典故。这一年汉军战过回黄，但损失马匹10余万，将士阵亡数万。因缺乏马匹，以后很长时间都不能再大举出击。元寿6年，史书曾提到，因盗铸钱而被处死的人已达数10万之多。大农令严毅因和人谈话时，对方指皇帝诏令有不妥之处，严毅没有作声，只是翘翘嘴唇，做出嘲讽的表情，被告发。汉武帝以臭名昭著的腹诽罪把他处死。这条罪一直沿用到文革，对钳制中国人思想、奴化国人起了很大作用。汉武帝对中华民族犯下了一个不可饶恕的罪行，这是他的文治。好了，汉武帝上期，我们这期就将讲到这里，下期我们继续带您认识一个全新的汉武帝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，欢迎订阅、留言、分享，我们下期见。